啊嘛有黄昏的要请，是黄昏的要请，拢得靠我请啦。不简单哈，这首歌曲啊、这个平常很少听到哈，由我们文山大哥带来这首《花的贵》啊。来，黄昏的要请。
这是一堂，我知道老歌。这款歌吼，较早我伫店个唱歌吼，有一个小姐甲颁500块了。其他讲人是我，因为因老爸吼，有甲有甲因查某囝讲，连工吼，伫店个唱歌吼，有人唱起来甲颁奖，真正影甲颁500块，吼，谢谢。来，谢谢老板，薪水预支一下，我颁1000，来回头太。